平安，欢迎收听迦南之声，我是刘应业牧师。11月16日，至高的上主宣布了以西结书31章1到18节。今天我们 RPG 祷告的经文是在诗篇84篇11到12节。因为耶和华神是日头，是盾牌，要赐下恩惠和荣耀。他未尝留下一样好处，不给那些行动正直的人。万军之耶和华，倚靠你的人便为有福。今天的经文来到了一个主要宣布的事情。而这个宣布的事情，我们的创造主他仍然是对埃及来宣布他的预言，是要说到埃及这个王跟这个地区的国王这个地方将要有的这个结局。我们的主怎么宣布呢？他说这个大树用来比喻埃及王和他的人民，伊甸园中的树木都比不上它，但是它要跟伊甸园中树木一样，要坠落阴间。这是指着埃及王和他的子民的结果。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一章里面，我们的主怎么样子用这些空中的飞鸟，用这些走兽，还有许多大自然的事情都来描述什么呢？描述其实这一些大自然是创造主所造的，那么我们被造物即便比这些大树还要大，但是我们真的都是只是被造物，没有什么好夸口的没有什么好骄傲的在前面几章我们就看到埃及这个国家跟以色列人民是很微妙的关系。他既不是神选召的子民，那么神其实也要对他有一些管教的地方，因为都是神所造的。其实神的心意是要他所造的被造物真的是能够尊主为大，能够认识这位创造者。我们就看到埃及这个地方这个算是执政掌权者，他们不是这样他们觉得自己很厉害。所以从这个经节里面第6节其实提到这个树是非常高大，枝子很繁多，甚至空中的飞鸟都在上面搭窝，田野的走兽都在枝条下生子，所有大国的人民都在他的荫下居住，好像他是一个权势很大的，可让人家靠得住的。不，到第12节提到这个大树要被砍断弃绝。亲爱的大家，其实再一次我们的主来告诉我们我们的生命中谁才是依靠。因为是耶和华，他才是这一位神，他是日头，因为他也是创造这日头的主，他才是我们的盾牌。他所赐下的恩惠跟荣耀，他没有不给我们，没有一样好处是不给。给怎样的人呢？愿意尊主为大，那么当然不能欺压别人，你行动要正直。万军的耶和华将要成为行动正直，按照神心意来行的人的依靠。依靠主的人是有福的。若不是以为自己是很强大，那是不可靠。用自己的强大去压迫别人，那这个权势是不会长久的。在第14节就提到，拥有再大的权势都会被交给死亡。每个人在死亡的面前，只有主可以救。
17节更是提到显赫的人曾经是别人的膀臂，可是最后都一样要下到阴间。唯有主，这一位主愿意为我们死。耶稣基督在死里复活，胜过死亡，替代我们，因为我们就是这么罪性，真的是我们以为自己有多厉害，自私自利自义，这些是不可靠。所以我们看到埃及的这个结果，我们要想一下我们自己。神对埃及的预言，我们想一下，主让我们今天有所有的一切，那么我们呢？我们怎么回应神？我们那么厉害吗？但神却看我们很宝贵，为的是他也爱别人哦。所以我们千万不要用我们所有的去欺压，以致别人被压迫。我们的主是公义的主，他有怜悯，他有恩慈，他也不压迫我们人，而是他要透过他的管教，使我们可以回转归向神。就神来帮助我们，在这世代我们不得罪神哦，我们不骄傲，因为不论强弱，不论我们身在哪里，我们每一个人所做的事都要对神来负责任。特别在今天经文里讲的犹大国，犹大国跟从着这个埃及，背离弃巴比伦，也背离神，他却去仰赖那会倒的埃及。其实今天的经文来到这里时候，我们知道再过1个多月，其实犹大国就灭亡了。这对亡国前的犹大人是一个很重要的提醒，有关生死的提醒。但是犹大没有听见主不断的说，犹大，你结束了，你完蛋了，你再也没有盼望，如果你不回转，你再也没有盼望，好不好？亲爱的大家，我们不要仰赖这世界，因为这世界是越来越混乱，好不好？我们把我们的重心放在这一位可以依靠的神，这一位爱我们，这一位知道怎么拯救我们的主，给我们一个出路的主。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主上帝，我们知道当我们拥有了我们所现在有的，我们就以为我们能够知道怎么样按照自己心意来分配这些资源，我们都忘记是你让我们在这个位置上。恳求你帮助我们，我们真是学习跟主你一样谦卑，我们不要用我们的所有的去压迫别人，不要使我们骄傲自大，免得我们得罪你。谢谢你的提醒，我们谨记在心，按照这样去行。我们这样祈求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音乐牧师祝福您，愿今天我们一切的行程仰望主，学习主谦卑，专心来跟随这位主，不偏离他的道路。愿我们今天每个时刻可以荣耀上帝的名，他的名被高举。我们明天见。